今天又去挖菜去，再看看能不能挖着了。现在是不是有点老了？我爸说背不住老了。今天整个帽子戴上了，要不然都给我晒黑了。我妈，你咋不戴呢？妈，我没戴。我妈这发型怕压。不是怕压，我这戴不行，像黑瞎子似的。走吧，啊，锻炼了，走吧。走，开了。去开呀，码头啊，哈。嗯，这就是集装箱码头。有这大车必须得有，这都是拉集装箱的，你没看一个一个的。对，码头都是集装箱上船的。对，拐弯了。你姐车搁哪儿呢？搁那儿呢，这不我姐吗？是吗？是。啊，这儿呢。来了，你看，哎，那个真的，这儿呢，来了。哎，来的更早。来的真早啊！哎，这你来的真快呀，姐！我九点半从家出来的。啊，我到这有十分钟。我们这家起来挺早，磨叽。我以为你这比我先到。我是那么想的，后来你讲话了，寻思是那么寻思的，但是不一定能做到。真的，我姐的小车。看看吧，你进来看看。丝袜子啊，丝袜子，哎呀，空间可大了，门老大了。哎呀妈呀，这家这么大呢？好点。我给，就是我给我们单位那流浪狗带吃。是啊，哎呀，待会儿给送。这家，哎呀，这么大呢？这家比那个车都大呀。就是这个宽度没有那么宽。这个车还有高度呢，还。我老公说我这车是小型的。小型的 SUV 是，这真挺好。啊，后边后备箱也有空间哈、后备箱有空间，能放点东西。这挺好的。我把挖野菜的兜子呀、鞋啥的，我都放后备箱里、随时携带。这小车，空间更大。嗯，给你这手套。不用手套，戴。我姐特意给你拿的。妈，戴手套啊，不得能得劲吗？得劲儿，走。不是，不用戴口罩，空旷地方没事、我做核酸了。没事，验性证明看一下吧。不用看。今天得隆重介绍一下子，这是我姐，叫严姐。Hello， 大家好。大家好。上回忘了，那个干们带的酸菜那天，那大酸菜老好吃了，自己腌的。这嘎子挺找荠菜也行，挖荠菜也行。没了，都让人挖没了。嗯。那个大哥挖那个荠菜跟咱那天我爸挖的不一样。这儿有一颗姐，哎，这儿，就是看不着，有点是吧？能看见啊，我不想挖，嫌它太小，看不上眼儿啊。妈呀，这就不错了，还要啥自行车是不是？它这胶水，它这挺嫩的，不干吗？这都开花了，萝卜丁，这家伙总监还得领子。这边就是车太多，轰轰的，是不是？看，开花了我。爸，你挖多少了？哎呦我的妈！都开花了，是不是？啊，都开花了。开花了，你看我挖这两颗大的，这个。嗯呐，这个挺好，还没开花。那花呢？没有花，我不要开花的。那我挖这几颗都是开花的，你那是啥、你那干巴的，我就挑这个，这样式的。哎呀，你这好啊！啊，挖的啥呀、姐？苜蓿。苜蓿啊？啊，这玩意怎么吃啊？大条子，大条子。啊，还有那么多，你挑那个嫩叶揪的，姐姐。这玩意是不是？对对对。这有事吗？哦，你们还不可能来吃。哎呀，我们这不吃这个。我们老家没有这玩意儿。我们老家只有这薄饼，所以我们只认识薄饼、裙菜。就是这颗大姐，咱老家没有那个茴香吧，所以咱东北人大部分都不吃茴香，但是后来可能慢慢有改的，对吧？嗯，我愿吃茴香啊，这坨姐，我就打去年开始吃，老多高肉啊，这玩意儿高肉不叫扁豆芽吗？嗯，炒鸡蛋，放鸡蛋也行。嗯，
放鸡蛋，放虾皮儿，也挺好吃。这玩意儿厚。这一片。这还小啊，我妈都这么大的吗？这都行，我妈还不稀罕，这不都行吗？这行不行？也行，这拿不上手啊。我今天比那天挖的多，那天光找我爸。这个宝贝，哪个？这嘎子，这个一个大的。哎，你看看这个，这个好。哎呀，这是大啊，嗯，这家伙茂密的。这个大啥呀？它好磕呢，你看看。嗯，这样算老吗？这样好像不算老，瞅着样。我不懂啊，就边上那有点黄了，应该是那啥。一焯就绿了。这里是 protein。这你挖的干不拉瞎的。我挖的都好的。嘿嘿，这皮带料的技术不高。都挺好的挖的呢。嗯。杨姐说挖荠菜去。都给你了，嗯呐，家还有那头钉。哎呀妈，那你回家整冻上呗。不冻。整天自己在那说啥，咱俩也没听着。整天喊啥玩意？我妈有时候说话听不懂。什么婆婆听是嫩的，我妈有点嗓子有点细，你要是大声吧根本就听不懂，你要是那个小声还能哎听懂点。有的是，这不是桃树吗？是不是掉的籽儿啊？这是啊，去年掉的。咦，还能吃桃来着？这大两天就开桃花呢。这个大两天，这小地方都能来观光的，那得有是花。照相，像你爸讲话的照相。啊，这好像是桃树开花了要。是，上回其实也是搁这挖的，就是小，小它不是这背阴地上，阳光地上，这是背阴地。一半会上不来阳光，这才出来，这待两天就老大了。这玩意开花快，一会儿就开花，一会儿就，不是一会儿，几天就开花。我爸专门找这么大的，有一季啊。哎。奔荠菜使劲了，何不给你告一段落。这一大下子，这样的必须得深点挖的，玩深。你看看，嗯呐，看这个，这家伙三颗，看那板又直又长，完了紫丢丢的。嗯，这家伙也是太小了。行，吸引进来，别总坚持这一口。哎呀，这全是啊，仔细看。这玩意儿就是一种乐趣。哎呀，这还真好的，你看看，嗯，这个，这都是，嗯，这儿的，都是。你那里挖的啥呀？荠菜，上不了。荠菜，那你高我姐那里正好。啥呀？荠菜。我不要，我这够了。你那不够，我这够了，我又挖了半兜了。不要，我够了，吃不了这么多，够了。你看我挖的是不是了？我这是不是？不是，我想给你挖点的。不要，够了。我这还一兜呢。不用了，别挖了，老吃一顿，不挖了，这些够了，不得急够了。几点了？这个抄完了，你能放吃饭？这能放得住？吃口饭呗，没事，不吃了。几点了？吃晚饭了，回家。你们就吃，回去吃，我不吃。
我不吃，一点都不饿。拿面包来。我早上都那个天天九点多一不上班吧，吃饭吃的可晚，九点多才吃饭。拿面包也没吃。回去你开车慢点。嗯呐。这回你不就认识道了吗？这回认识道了。啊，我还从那块走五号路呢。啊，你过不去，你不就还从开发区走吗？也大不了，开发区对吧、嗯？安全最重要，别着急，稳当的开、嗯。我看开挺稳的，嗯、是吧？我看开车稳的，我开的慢，啊啊、慢点跑。就拉领导，你不得干啥呀？那你个悠着呢？你说你这个娃朋友钉带上了，你是不是那染带带半天了，带一下午了？啊、我寻思那染你忘了。走吧，回去吧，回去洗洗。吃点东西，睡一觉，歇歇，下午还摘菜。这摘菜这是个大工程啊！哎、今天又得干半宿。你挖的多慢？不是你挖一个菜，你可能你就两秒钟就挖下；你摘一个菜，你有可能一分钟还没摘完呢，你知道吗？对，所以说它又耗时、嗯、又耗力，然后这个持久战还得打持久战。我妈就上树趟子里跑去，我就上那树后里头躲起来。等这两天疫情过去了，回头咱哪天出去喝点去哈？上我家喝去，不行，你的手不行，你的手坏了，不能做饭。能做饭，能做饭，等疫情过过吧。过去的话是上咱们找个地方去吃去。到时候我请你上东北饭店。哎呀妈，我有东北请的。总监说请客，总监，领导你不得请客？我们拉你这些回来，你不得这表示表示？安排安排。行，别开车，喝点酒，别开车。必须的，走吧姐，啊啊，快点开啊，嗯呐，走吧，这饭面包也没吃上，嗯，没吃。哎呀，我姐怕你们累挺。姐拜拜。拜拜姐，一路顺，一路顺风。真见识了，好吗？嗯，都是老大车。给我拎两个，嗯，给我妈来。整的不错，就是满载而归。这一大盆，一大盆腿骨筋，这咋开饭了啊？嗯，今天就简单录个镜头得了，一会儿还得那啥呢，好吗？嗯，摘腿骨筋，昨天剩的雪里红炖豆腐，新整的腿骨筋，这家伙我爸摘出来一些，还有一些土豆酱、干豆腐、卷大葱。卷大葱婆婆丁干豆鸡蛋酱卷大葱土豆酱、嗯、那是火腿肠鸡大腿我买的要不要不要这边还有吗没有不要那个留野炊去吃还上面野炊那还有嘴还那还有嘴是吧这土豆酱蘸婆婆丁吃婆婆丁绝配你这土豆酱咋白色的呢没高盐，没高酱，高盐也行。哇，这不行，烂很香啊！这就新土豆。嗯，再以后挖不着了，老了。这新土豆4块钱一斤的。那婆婆丁吧，现在具体啥情况呢？得给通报一下子啊。有的部分的有花了，完了之后还有没有花的，没有花的现在也比较老了，除非那种就是。二啥好像长起来了，是不是、啊？不是，上那背阴地上挖呢。啊，背阴地方的小。新出来的。嗯。完了之后，荠菜全开花了，没有不开花的了。荠菜完蛋。南方的不挖婆婆丁，有个大姐挖的是苜蓿，想挖点来的，后来不知道，不确定好不好吃，就没挖。它叫苜蓿啊。嗯。那东北就叫扁竹羊，没说就叫扁竹羊。一样吗？一样的，就是那玩意儿。今天多喝一口行吗？解解乏，是不是？这可真是解解乏。解解乏，我喝多一会儿再不一定睡着。那不能，那还能那种程度吗？喂姐，
挖点荷不丁都给俺们了，让俺们回来吃。嗯，完了之后他又重新挖点荠菜，我俩找点荠菜。荠菜我们看着有多少？这边有的。完了，他说回家包饺子。这颗大菜是不是挺好？你看啊，我吃啥你爸都瞅挺好。不是，这颗大菜我哪挖的你不知道？哎呀妈！还能那么秀菜呢？还能进这颗大菜搁哪挖的？那怎么秀出呢？哎呀妈！经我手挖，经我手摘的，那不都长一样的吗？那一样不行，这颗是骨，这颗特别大。哎呦妈！大白参质量好，白素干。那家伙，我们再吃点，吃点喝点。那个视频不录那些了，录那些剪不进去，因为我这视频太长了。那个明天见哈，拜拜。嗯，拜拜，拜拜。吃点喝点，还有点小的不好摘，费事。对呀，大的开花了，大的让你爸摘出来。嗯，大的啊。啊，我挖了，大的我摘。谁挖的谁摘。对，你看这颗多大，老大。走，自己挖也得造啊。这颗可劲造。我不咋愿意挖小崽。不愿意挖小崽。我挺愿意挖小点啊！我刚开始没找着，我挖的都带花的。我那本吧，那都多少块钱，那地方一棵树底下就挖的有半方麻袋都大。嗯。